假如遥控器可以对人使用，你吃东西能不能不要吧唧嘴？就吧唧。要是这个遥控器可以对人使用就好了，我这个暂停。我去！喜欢吧唧嘴是吧？我把黄瓜给你换成辣椒，你再吧唧一个给我看看。播放。哎呦我的妈！哟，咋的啦？好吃的要起飞啦！暂停。播放。我的粉！暂停。播放。暂停。起。播放。鲁班，你洗澡了啊？什么情况？没想到这个遥控器这么神奇。平时乔治这么欺负我，走，找乔治试试。嘿，乔治，玩什么呢？玩得这么开心？我在玩曙光防线。有那么好玩吗？当然了，这款策略类的曙光防线可好玩了。开局快乐零元购，囤一波物资，选一块风水宝地，建好末日避难所。白天种种菜，钓钓鱼，晚上说一说丧尸卡万里，还能爆一堆极品装备。有钱有闲，在末日轻松当大爷。你也可以去下载一个。这么好，那我请你吃香蕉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赶紧吃吧，吃完了我们一起玩游戏。真好吃。返回。香蕉吃完了，玩游戏吧。你哪吃完了？你看，怎么越吃越多呢？快吃吧。返回。哎呦我的妈！不是啦，根本吃不下。我怎么感觉我吃了20多根香蕉啊？哪有那么夸张？你这……哎呦我的妈！我好像怀孕了。